炎热的夏日喝点汤最舒服了，分享四款适合夏天喝的解暑汤。大家好，我是娃妈妈。新买的电动锅到了，这是一个奶绿色的，别看它小小的一个，功能还很齐全，用它焖个饭、炖个粥、做个甜品都可以。300瓦的隔水炖，不一锅还不容易糊底，容量适合1到2个人使用，给孩子做辅食也特别合适。三伏天燥热易上火，可以喝点清热下火润肺生津汤。银耳、雪梨、百合、枸杞加纯净水放入炖中，选择甜品模式。这碗雪梨银耳羹分享给所有的姐妹，特别是夏天吹空调皮肤嗓子都干到不行，这碗香甜软糯晶莹剔透，特别适合女生。排骨泡了4小时的绿豆，再来2片姜，加入适量的纯净水，选择炖汤模式。家里有孩子睡觉容易出汗爱揣被子的，一定要喝喝这碗汤。把泡发好的裙带菜放入汤中，经过2小时的隔水炖，绿豆已经煮成绵密的口感，化在汤里。调料只需要加一点盐和胡椒粉，炖中可以自由调节时间，再继续炖30分钟。消暑降火补碘补钙的裙带菜排骨绿豆汤适合老人孩子，排骨已经炖得非常脱骨，每一口都带着沙沙的口感，非常好喝。裙带菜补钙效果非常好，家里有孩子的一定要试试这碗汤，汤鲜美不油腻，营养又补钙。绿豆南瓜汤是我家经常在夏天煲的一个甜品，绿豆的沙和南瓜的甜组合起来真的非常惊艳，只需要选择甜品模式，1个半小时之后就能得到一碗香甜软糯的绿豆南瓜汤，什么都不用加也特别好喝。夏至宜吃苦清心，很多人觉得苦瓜太苦了不容易下口，像我这样处理，用勺子刮一刮里面的瓤，再切成小段放入碗中，加一点盐腌制出苦水。如果是做炒苦瓜还可以焯下水去去苦味，炖汤只需要冲洗干净，这样就不会太苦了。为了增加汤的鲜味，泡一点干贝，焯过水的排骨加入苦瓜，再加入泡好的黄豆、干贝、适量的纯净水，盖上盖子选择炖汤模式。黄豆苦瓜排骨汤是很经典的广式靓汤，在闷热的夏季喝这个真的太舒服，浓郁清甜，降火解腻。这四款汤你更喜欢哪一款呢？